大家好，我是郭月牧尘，欢迎收看本期节目。随着本年度亚太经合组织峰会举办日期的临近，本届 APEC 峰会的举办城市美国加州旧金山市自然也成了近期的网络，尤其是美国网络上舆论关注的焦点之一。而说起 APEC 峰会举办前夕的旧金山，近期尤其引发美国网民的热议的话题之一，当属旧金山市容市貌的大为改善。我这两天在英国的《卫报》上看到了一条新闻，说是旧金山市政府为了迎接 APEC 峰会，在近段时间下了大力气，在全市范围内发起了一次史无前例的超大规模爱市卫生运动。为了扫清旧金山大街上逗留已久的人畜污秽，旧金山市政府的公务人员几乎是倾巢而出，纷纷加入到了清扫大街的队伍中来。为了将大街小巷墙壁上的涂鸦壁画给清除干净，旧金山市政府派出了往日只有在弹压示威抗议人群时才会出动的高压水车，平时总在旧金山市中心的人行道和天桥底下打地铺、支帐篷的流浪汉，最近也难得的获得了容身之所。因为旧金山市政府把他们都转移到了市内的固定住所，虽然只是暂时的。功夫不负有心人，拜旧金山市政府的种种努力之举所赐，最近这几天旧金山的市容市貌可谓是一改往日蓬头垢面的旧貌，仿佛在一夜之间就变得光可见人了起来。为此，就连卫报都忍不住在他们的报道标题里感慨，人行道闪闪发光，墙壁光洁如新。为了承接亚太经合组织峰会，旧金山决心拿出自己最棒的一面。而旧金山市政府为之努力的所有这一切，说到底，其实都是为了能在 APEC 峰会召开的那几天，给与会的各国贵宾，尤其是来自北京的贵宾，留下一个好的印象。说到诸如 APEC 峰会这样的国际性盛会，我估计很多中国老百姓现在早已是见怪不怪了。远的不说，今年秋季才闭幕的杭州亚运会余味都还在呢。现在的中国人早就过了那个还需要依靠国际性盛会来彰显自己、提振国民自信心的阶段了。有时候要是短时间内国际性盛会搞得多了，老百姓尤其是承办城市的老百姓还会发牢骚，抱怨这么来来回回的折腾会影响城市的正常运行节奏。这还是相对比较委婉的说法，说的难听一点，那其实就是劳民伤财了。但是令我们不胜其扰的麻烦，对于旧金山来说却是求之不得的机遇。按照卫报的说法，在过去70多年以来，旧金山还从未承办过像 APEC 峰会这样盛大的国际盛会。旧金山上一次这么风光，那老黄历都得翻到1945年创建联合国宪章的那会儿了。据了解，此次 APEC 峰会不仅将汇聚来自21个成员国的领导人，而且还有望吸引大约2万名游客来到这座城市观光消费。对于旧金山这样一个已经陷入衰退多时的，而且在新冠疫情期间还元气大伤的传统型国际性大都会来说，这不能不说是一次千载难逢的翻身良机。对于这样一次难得的翻身良机，无论是旧金山市市长伦敦·布里德，还是加州州长加文·纽森，他们都在近期发表的公开讲话中表现出了极高的重视，尤其是纽森，用这位在不久前才在深圳被人用西瓜刀给拉了屁股、开了大眼的加州州长的话来说，我就知道人们会说，哦，他们总算开始收拾旧金山了，但那只是因为那些卓越的领导人都要进城了。这话说的没错，是有这么回事儿。但它本来就是真的。除了前面提到的那些原因之外，旧金山市政府乃至是加州州政府之所以愿意为此次 APEC 峰会的举办而下如此大力气，还有一个重要原因，那便是在此次 APEC 峰会上，中美两国元首将有望进行会晤，而这也是双方在过去一年来的首次面对面互动。作为在当今世界上举足轻重的两个大国，中美元首之间的任何互动无疑都会引起广泛关注，而如今这个焦点落到了旧金山的身上。旧金山市政府和加州州政府要是不重视，那反而才叫奇了怪了。旧金山要举办 APEC 峰会，州政府和市政府都因此表现出了极高的重视度，在短时间内让整座城市的市容市貌焕然一新，并且旧金山还有望乘着这波 APEC 峰会的东风，提振当地经济，走出疫情阴霾。身为一个中国人，站在一个外人的角度来看，我觉得旧金山市政府这些事儿啊干的没什么大毛病，最后能不能达到那个效果咱不好说，
但是起码他们大的节奏基本上都踩对了。我虽然没去过旧金山，但是我也是在体制内待过的。用高压水枪冲刷大街小巷上干成一坨的人畜粪便，这种吸氧井我是没见过。但是一个城市为了搞双创能拼到什么地步，我还是有所领教的。就这年头啊，但凡是个要点面子的地方政府，谁还没有过因为要接待几个从北京过来的大领导而发动地方的公职人员上街配合搞各种活动的经历呢？如今看来，真到赶上北京要来领导了。美国人那所谓的国际性大都会旧金山，和我们这边城市的普遍反应也没什么本质区别。甚至我觉得吧，旧金山那边的反应其实还更夸张一点。我知道国内很多老百姓对于双创这个东西长期以来都是有微词的，其中很大一部分原因就在于当地政府为了搞双创，往往会在那么关键性的一段时间里来来回回的折腾各种幺蛾子。比如不让商贩把桌椅摆放到街面上来了，这都还算好的，最要命的是逼得人家做小本买卖的连店面招牌都得统一了，而且统一之后的样式反而还更难看。你都不好说这帮人是真奔着搞双创去的，还是借着搞双创的由头搞别的来的。当然，应付领导视察也一样，情同此心，心同此理。这回啊，终于轮到旧金山那边也来这么一遭了。很多美国网民对于此事的反应和我们这边也差不多，什么大干快上36小时啊，什么劳民伤财呀，什么打肿脸充胖子啊，什么应付领导视察啊。以往那些我们中国老百姓已经熟悉的不能再熟悉的吐槽用语，这回啊，我又一次看见了。只不过稍有不同的是，这一次的吐槽平台变成了以推特为代表的美国社媒，吐槽者变成了美国网民，而吐槽的语言也变成了英语。虽说这些对旧金山市政府战战兢兢、大吐苦水的美国网民的心情我能理解，但是这事儿吧，我觉得还是得辩证的看待。搞双创折腾谁也不喜欢，但是双创的荣誉你喜不喜欢呢？由此所带来的资源倾斜和额外收益你喜不喜欢呢？况且搞双创也不都是折腾人的糟心事，强行要求商家统一招牌这事儿啊，我也反对。但是在双创期间，地方政府整治了市场经营乱象，这事儿难道也不好吗？我承认双创这东西啊是折腾，但是平心而论，在地方上很多时候你不折腾一下是发展不起来的，很多东西也推行不下去，折腾过了头，又或者打着折腾的名义干折磨人的事儿，那另当别论。我反正是觉得，对于地方政府来说，他愿意为了双创这种起码有奔头的事情而折腾，那终归是好事儿。只要别折腾过头，也别老折腾，那折腾就好过不折腾。而站在这样的角度上来看，我觉得吧，起码在提振市容市貌这一块，我觉得旧金山市政府这回这事儿啊办得还算是可以的。以前人家不折腾，你们美国网民就老说人家懒政；现在人家肯折腾了，你们美国网民又说人家做作。那话怎么说的来着？人嘴两张皮，怎么说都有理。旧金山市长布里德为这事儿啊可委屈坏了。面对来自社媒上铺天盖地的质疑、批评乃至是谩骂声，布里德辩称，因为把流浪汉从大街上赶走这事儿，很多人把旧金山当成了出气筒，这是不公平的。身为旧金山的市长，我希望本届 APEC 峰会能给来宾们留下一个好印象，让大家觉得旧金山是一座安全且充满活力的科技之都，而不是满大街都是猖獗犯罪和无家可归的流浪汉的堕落之城。话虽如此，但在美国社媒上，倒也不是所有美国网民都对旧金山市政府突击搞爱市卫生运动，尤其是为了召开 APEC 峰会而把流浪汉都从大街上赶走这事儿而口吐芬芳的。也有不少美国网民对旧金山市政府为此所付出的努力表示了肯定，并希望 APEC 峰会最好能在旧金山一直开下去，从北京过来视察的领导能一直待下去，因为如此一来，搞不好再过个一年半载，旧金山市政府兴许就有动力把这座城市打造成星级大都会了。还有美国网民对本届 APEC 峰会在旧金山举办仪式感到羡慕、嫉妒、恨的。看到旧金山市政府愿意为了给外国来宾留下一个好印象而玩了命似的在大街小巷上洗地的东洋景，这群美国网民纷纷表示，希望下一届 APEC 峰会也能轮到他们城市，希望北京来的领导也能莅临他们的家乡视察，这样他们那边的地方政府没准啊就有动力在提振市容市貌这些对城市建设有大义的地方多花点心思了。流动红旗每到你们市的时候，市里谁都嫌为了应付领导视察而折腾出来的那些个幺蛾子。
而等流动红旗到了，发牢骚的那些话就该轮到其他兄弟姐妹城市的市民来说了。趋利避害嘛，人之常情。我这些年啊，也算是见得多了。太阳底下没有新鲜事儿，谁还不是吃五谷杂粮长大的呢？中美两国在这一块还能有什么区别啊？旧金山为了承办 APEC 峰会而大搞爱世卫生运动，加州州政府和旧金山市政府因此而战战兢兢，我能理解。美国网民因此而吐槽、抨击、谩骂，乃至是羡慕、嫉妒、恨美国人，所有这些五味杂陈，我都能理解。这些事啊，轮不到我说支持不支持，但我能理解。我唯一不理解的是一些个从中国润到美国去的小可爱，这几天居然也假模假样的装出一副美国人的派头，揪着旧金山承办 APEC 峰会这个由头，学人家对旧金山市政府开展的爱世卫生运动品头论足起来，还说什么自己身为原籍中国香港的美国人，我觉得无比悲哀。中国这俩字啊，是我加的，他们的原话里头并没有。这其实也正常，毕竟能说得出这种话来的人，基本上也没几个愿意承认自己是中国人的。当然，我也不稀罕他们是。我这里之所以要加上去，纯粹就是强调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央人民政府对香港特别行政区的主权所有。你们这些人愿意离开中国的土地，去哪里，去当什么人，这是你们的自由。但是我强调，香港自古以来就是中国的固有领土，这也是我的自由。我之所以说我对这帮小可爱不理解，是因为我实在搞不懂他们的脑回路。旧金山的市容市貌蓬头垢面的时候，你们不悲哀；旧金山满大街都是人畜粪便的时候，你们不悲哀；旧金山市中心的人行道挤满了流浪汉的时候，你们不悲哀；林园购风波肆虐旧金山的时候，你们不悲哀；旧金山警察和劫匪当众上演《侠盗飞车》游戏剧情的时候，你们不悲哀。旧金山罪犯当着直播箭头的面抢劫外国记者的时候，你们也不悲哀。现在旧金山市政府为了办好 APEC 峰会而整顿了一下市容市貌，把墙壁的涂鸦都给洗了，把街道上的污垢都给冲了，把满大街游荡的流浪汉、瘾君子都给赶跑了，你们倒是悲哀起来了。光悲哀有什么用啊？你们不是自诩是美国人了吗？那你们倒是把那些影响旧金山市容市貌的流浪汉、瘾君子给接济到你们家里啊！平时拉不出屎来，一到关键时刻就瞎放屁，屁话谁不会说？可光说屁话有用吗？旧金山市政府为了办好 APEC 峰会而把流浪汉赶走，这事儿啊不对。可他们为了顾及满大街流浪汉、瘾君子的感受，而给各国来宾留下一个旧金山不过如此的糟糕印象，难道就是对的吗？你们这些润人侄子都拉倒吧！什么身为美国人感到无比悲哀，你们就是单纯看不惯资本主义的美国大都市为了迎接社会主义的中国领导人，为了给那个你们玩了命也恨不得躲得远远的中国留下一个好印象而低眉顺眼、低声下气、卖力表现自己的恭迎姿态罢了。你们哪里是可怜旧金山街头的流浪汉和瘾君子啊？你们无非就是觉得旧金山市政府的做法丢了你们这些润人的脸，让你们那可怜的优越感无处安放罢了。我没润出中国之前，我生活的地方就得看中国人的脸色办事。我们润到美国之后，我生活的地方居然还得看中国人的脸色办事，那我不就白润了吗？问题是，有人会在乎你们这些润人的感受吗？没有，我们中国人不在乎，人家美国人也不在乎。你们其实压根就连人家的主流舆论氛围都融入不进去，也不拿镜子照照自己，你们才来美国几年呢？也配管自己叫美国人？问过人家土生土长的旧金山人的意见了吗？臭外地的跑到我们旧金山上厕所来了。别的不说，就冲着这群润美小可爱在社媒上的破防反应，我也觉得以后啊，这国际盛会，包括但不限于 APEC 峰会，如果可以的话，不妨让美国的城市多举办一点。我们中国这边好多大城市如今是营养过剩，可人家美国那边现在还饿着肚子呢。本着将心比心的处事原则，我们也应该提倡雨露均沾，不是？况且这事儿啊，对美国人也有好处。完了，我们中国网民还能欣赏到润美小可爱们那条名曰高华优越感的心理防线一破再破的绮丽景致，何乐而不为呢？好了，本期节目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